我们中国科学院华南植物园是1956年开始建设，1959年正式开园。我们这个园区的话，在我们全国是收录活植物物种最多的，我们是17000多个物种和种下的类群。在华南植物园，我们有动物、植物、微生物、昆虫等等专业领域的科学家在我们这边开设讲堂，从线上线下的结合，还有我们课堂内和课堂外。课堂内呢是教授，是讲课讲授，课堂外呢是让学生真正的体验，你能走入大自然，能够触摸到这些植物，能够真正的认识到这些植物。去给姜除了些草，松土，然后还顺便施肥料，可以非常亲切的感受到那个农民伯伯种田的辛苦。我呢是第一次来这里参加活动。我也是比较喜欢第一天去给姜除草，然后施肥，我感受到了农民伯伯的辛苦，然后呢要珍惜粮食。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第2天去凤梨园的那一次，我们了解到了植物生长的过程，还了解到了植物的形成与变化，然后我们还亲手采摘了，我就觉得非常有趣。自然教育它不同于这种学校的教育和家庭的教育，它作为一个户外课堂的一个补充，更多的体验性和互动性。海珠湿地在2012年正式建成开放，那么我们就做了大量的这个生态恢复的一个工作，生物多样性呢有大幅度的一个提升。那从开园之初，我们的70多种的鸟类，到现在已记录有187种了。2015年的时候，正式建立这个自然学校。那我们基于海珠湿地这个丰富的自然资源，也开发了一些特色的自然教育课程。特别是融入我们岭南的果基农业的农耕文化、岭南龙舟民俗文化。那目前我们开发的课程已经有上百个自然教育课程。那同时我们在湿地的园区里面也开设了10多个主题的这个自然教育径。那也希望就是广大市民能够来到我们海珠湿地的时候，能够充分的体验这一个自然教育。海珠湿地在开展自然教育工作的同时呢，其实呢，我们更多的是以一种开放式的平台来进行这个工作的。那呢，我们欢迎呢社会各界有志于自然教育还有生态保护这部分工作的人呢，共同参与到我们的工作中来，让更多的人呢，真切的了解到什么是湿地，怎么去保护湿地，怎么爱护我们的家园，使得呢这个人与自然和谐共生。